耶！上次给大家看的影片都是黑麻麻的一片，可以让大家看风光明媚的样子啦。时间是早上6:30开始，然后有分男生专用时间跟女生专用时间。男生专用时间是下午6点到晚上8点，女生专用时间是晚上8点到晚上10点。所以上次来的时候其实是女生专用时间，那时候我在录的时候还搞不清楚状况，所以才说那边是男生吧，这边是女生吧。其实那个时间是女生专用时间，两边都可以这样子。好，现在就一样，里面一个人都没有，非常好。我们今天换另外一边跑，耶！我们今天换这边泡吧。为什么要换这边？反正都没有人啊。我们上次泡过那一桶，今天换这桶泡吧。你要来的是男的桶吗？应该不会吧？真的吗？哦耶！